中国约1.8万公里长海岸线，但不是处处海景胜如画。经地吉兆湾，南中国北纬22度西缺海岸，打造一线滨海抗氧旅居。走，一起感受50方的青海旅居生活。该创意样板间为我司50方创意打造空间，开间4.2米，进深10米，南北通透，户户观海，让您能即刻体验青海生活。50平方也能拥有干湿分离3段式卫生间，为保证景观资源最大化，设计上我们巧用大面积透明玻璃格局，保证您的生活能处处观海。生活离不开柴米油盐，巧用过道空间打造直线茶水厨房，保证客户在康养旅居的同时，能够享受到自己的手艺，探寻大海的自然馈赠，一切为了海。卧室的空间上采用客卧一体非独立式。